召唤师们，您现在收看的是2018英雄联盟职业联赛春季赛的季后赛。经过两轮的鏖战，四支战队入围半决赛进行捉对厮杀，他们分别是 RNG、IG、EDG 以及 RW。那今天要展开决这个赛季初的话，可能是我们整个队伍就是因为人员变动的原因，然后整个队伍的磨合和默契度啊配合方面都不是那么完美嘛。直到春季赛中期的时候，也有想过可能因为当时我们输给了 Snake， 然后当时 RNG 战绩也不是那么好，可能会想到就是 IG 和 Snake 会决赛相遇。需要喝什么吗？ RNG 的队员在最后确认。其实在这次季后赛我们的每一天的训练赛都对我们帮助是特别大了，然后让我们的整体也得到了很多的提升。然后其实在打 IG 之前，我觉得就是我是觉得我们可以战胜 IG 的，因为如果我们发挥我们全部的实力是可以跟他们去打的。好的，观众，欢迎大家来到我们杭州的老干爹主场，非常期待今天的红蓝对决。中路水晶复活了，但后面宁王也在这里骚了。宁王总算来，怎么说不能倒了？哎，打出一个复活甲，小狗的复活甲没有了。图图贝鲁斯疯狂背靠防御塔输出，就在要跑，就在被一个暴击受掉。小虎还在苦苦支持，我的天，但是这边什么情况？那儿有敌。大招回身，自己完全扛不住，主动闪现过去，大招炸的 ，F1 没有被炸回来。打野一个，然后辅助一个，然后打完了。那重要的话，后面动翻的话，没打就选，二队直接选，直接选带了。可以，他现在在等于队伍需要多一点。干嘛？他那个飞机宝宝，我们来排下队。八九，我觉得也会在赛场。那个教练在后面，我们准备开始。那个明天训练的我去。安吉，准备。对。两个人全部残血，卡莎扑到了后排，又在这波要时刻三杀，还有一个人头，这波全要收，四杀五杀近在眼前。哇，UZ玩卡莎，张飞吃豆芽呀。吃的棉被讲讲还可以，龙飞也选强盗了，怎么回事？这波强盗的龙秒了，我的天啊！可以哭拉手，我们要他倒下，侠盗勇士队在悬崖边缘拒绝坠落，扳回一城，战成1-2。哭拉又在烂命，双双倒下，这波 IG 要一波扳平比分。以前我拿过5次 LPL 的冠军，但很多人说我是食草型打野，这次我想以一个 slow 型的打野拿一次冠军。 BO5 全部的时候真的下来真的是挺累的，就是因为我自己是一个就是在游戏操作上一个要求非常高的人，如果真的因为自己的身体状况影响到了我的就是竞技水平的话，就是我会比较担心自己，然后可能就是状态很好的话，就真的是会整个人都会不一样的。红色，我们。红色，下去。
RNG 和 IG 在杭州老干爹的主场战成了2-2，究竟谁能够拿下最后一分？是 EDG 可以在场上上场之后以3-1拿到通往成都的这张门票呢？勾到一个牛头，牛头开启大招，锤石开启大招，把场面给控制住。峡谷先锋直接往后走了。司马在这个位置的话，有一个加里奥大招来给他保护一下。但 Scout 非常深入，交一个闪现，有已经把司马老贼给爆死了。现在大招在保 IBO 这边追着两个人在 A， 弗朗德斯交一个月季山了，是龙坑下到河道下面，我不行拉了一下，没了。在厂长上场之后，急迫基地收下比赛 ，EDG 3-1获胜。有点恋战。双方的 C 位都健在 ，JK Love 跟 UZI 想 PK， 又在血量上直接一枪点死。这波 RNG 一波摧枯拉朽，要拿下这场 BO5。我觉得我们今年这次春季赛夺冠的机会比前面任何一次都要大，也希望我们队伍可以跟小狗一起拿一个属于我们的冠军。我们 EDG 和 RNG 打了这么多次决赛了，希望这一次能再一次成为经典。